南华部落聚会所去年8月开工动土，目前主体建筑工程持续进行当中。21号上午，嘉安乡长游淑珍特别邀集了代表、村长、头目以及部落族人前往了解目前的施工进度。而乡长游淑珍期待今年8月疫情趋缓下，南华部落丰年祭就可以在新的聚会所来举行。由吉安乡公所争取新建工程经费，获得中央补助总经费1500万元的南华部落聚会所新建案，去年8月开工动土之后，南华部落阿美族人们都很期待可以在今年8月份部落丰年祭可以启用。为了了解目前施工进度，21号上午，乡长游淑珍特别邀集了多位代表、村长、头目，还有部落族人到现地来听取简报。而目前吉安乡有多个部落聚会所，游淑珍表示，乡公所团队会持续努力，希望在今年可以相继动工。谢谢我们中央原民会，谢谢县政府，我们的县长以及原民处的协力，让我们在整个开工动土之后呢，我们也让部落连外的道路一起呢就定到位。因此我们这次花了1500万来盖设的部落聚会所，延伸到600万连外道路进入到我们的部落，来保有我们这里的这个部落文化传承，未来是我们记忆，甚至于我们要来规划属于部落产业来执行的一个地方。未来在整个吉安乡也会牵起我们最重要的纳达拉，还有呢我们甘城部落、这个小台东部落，以及呢我们这个仁安部落，牵起还有9个部落文化据点要来执行的方案。游淑珍强调，聚会所扮演着生活教育、记忆传承还有凝聚部落精神的角色，而南华部落聚会所更是地景式部落文化聚会所，不仅提供部落族人文化及生活使用，未来也可以结合吉安乡环乡自行车步道，成为新兴的观光景点。谢伦胜，吉安乡报道。